自宝宝来啦，你认识吗？快来玩吧，快来玩，你会读吗？快来玩吧，快来玩，蓝蓝的天，绿绿的草，漂亮的都好吧，红红太阳，黄黄月亮，聪明的橘好高，还有一群快乐的好朋友，还有一群快乐的好朋友。天空树，天哪，天空树，天哪，大大的头，小小的手，小四点变成猫头鹰。来来来，走过路过不要错过啦，快来看呐，好看的驴皮影皮影戏啦。嗯，什么是驴皮影啊？我听妈妈说过，驴皮影就是一种跟动画片差不多的戏。啊，好看吗？我也没看过，妈妈说可好玩了。哇，太好了，我要看，我要看。还有我，还有我。哎，小朋友们，我有看过，对，不要急。什么呀？不要急，要想看驴皮影，给我一个大苹果。我要看，我要看，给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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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。各位瞧好了，驴皮影戏就要开始啦。哎，从前有座山呐、啊，山里面有个庙啊。星星，跟妈妈回家一会儿，该睡觉了。嗯，小四姐，我该回去睡觉了，再见。走吧。师姐，等等我，我又该睡觉了。该睡觉了，该睡觉了，该睡觉了。从前有座山呐、啊，山里面有个庙啊。碗都刷完了，该去看皮影戏了。西西，啊，你跑什么呀？怎么不理我？猫头鹰，我怕猫头鹰。嗯，想看你哦。啊，猫头鹰。
不理我啦。什么小数点变成猫头鹰了、孩子们，老鼠练神功不怕猫头鹰，我们该训练了。老鼠练神功不怕猫头鹰，我们该。好吧，好吧。虫虫，集中精力，不要分心。老爸，猫头鹰！傻孩子，不要怕，有老爸在，大白天怎么会有？猫头鹰，是我！快跑啊！你们别跑，我是小字典。那是不共戴天，和你住一起简直太危险了，早晚就成了你的大餐。跑 啊！别走啊！不行，我得找皮皮来帮忙。皮猴树但是我知道田子龟爷爷有办法。田子龟爷爷啊，这么好的天气出来吹吹风可真好。田子龟爷爷救救我。田子龟爷爷，我是小字点儿啊。小字点，你怎么变成猫头鹰了？爷爷，你要帮帮我，大家都害怕我，看到我就跑，以后再也没有人跟我一起玩了。孩子，别着急，别着急，和爷爷说说你最近都做了什么呀？我看驴皮影来着。原来如此啊，别哭了，爷爷知道是怎么个原因了。你听过这首儿歌吗？儿歌？对，儿歌。这回你明白了吧，小字点儿，整天看驴皮影不好好睡觉，所以才变成猫头鹰的。那怎么才能变回来？只要每天晚上按时睡觉，早晨按时起床，就会变回来的。啊，是这样啊，那我赶紧回去睡觉啦。慢点飞，走过路过不要错过。恒恒，快来看驴皮影了，多好看呐！啊，我该回去睡午觉了。不，一寸光阴一寸金，睡觉多浪费时间呐！啊，不要驴，你不要再忽悠恒恒了，都怪你把我变成猫头鹰。饶了我吧，小字点儿。猫头鹰，饶了我吧。小字点儿，猫头鹰。啊，该睡觉了。昨天晚上我做了一个梦，梦见我变成一只猫头鹰。小字点儿，那不是梦，你真的变成猫头鹰了，好吓人呢。孩子们，该睡觉的时候要睡觉，不然的话就会像小字点一样变成猫头鹰的。变成猫头鹰，哇，太好了！
变成猫头鹰还好，